之前发布了1956到1959年的股东信，大家会对一些投资逻辑和基本概念感兴趣，所以我这一期先把巴菲特的理念和概念都合在一起，可能会有点干，但是这些概念会不停地出现在后面的股东信里面。我这期视频重点写了套利的部分，后视镜回顾了巴菲特最近的一次套利案例，希望大家能喜欢。思兰，内在价值与安全边际是什么？内在价值等于公司真实值多少钱，资产、现金流。安全边际等于用4毛买1块钱的东西，如股价50元，内在价值至少100元。巴菲特始终强调，市场价格常常会偏离企业的内在价值，我们需要通过深入的财务分析，像研究企业的盈利状况、资产规模等关键因素，来精准判断企业的真实价值。例如，在1957年，他就敏锐地指出蓝筹股存在被高估的情况，因为当时企业盈利下降的速度比股价下跌的速度还要快，这清晰地表明股价未能准确反映企业的实际价值。即便市场在短期内出现下跌，从长远来看，比如5年之后，市场价格仍有很大可能高于当前水平，但投资决策绝不能依赖对未来价格的预测，而应牢牢基于当前企业的价值。这就如同我们种树，不能只想着未来它能卖多少钱，而要先看当下这棵树的品种、生长状况等实际情况。腻了，我想听套利。这是一种针对企业并购、清算等特殊事件进行的投资。在进行这类投资时，需要准确预判事件完成的可能性以及所需时间。比如在1957年，巴菲特通过此类投资获得了稳定的收益，年化收益率约为 20%。 这类投资的风险在于，如果预期的事件最终没有成功完成，就可能导致亏损。为了有效控制风险，巴菲特采用分散投资的策略，避免把所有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。巴菲特在1957年，当时市场下跌了 8.4%， 但他通过投资被低估的股票以及套利类投资，实现了 6.2% 到 25% 的收益。他认为在熊市中，市场的恐慌情绪往往会使许多优质股票的价格被过度压低，从而更容易发现具有投资价值的低估标的。在1958年，市场大幅上涨，道琼斯指数涨幅达到 38.5%。在这种牛市行情下，巴菲特仅仅追求能够匹配市场的平均回报，他非常谨慎地避免在高价时盲目追涨，因为此时市场情绪过于乐观，很多股票的价格可能已经脱离了其内在价值。思兰，天哪，你怎么比我还碎念？我以后要晚上看你的视频，我想听案例。并购套利的核心在于利用收购溢价来获取利润。当 A 公司宣布以固定价格，比如每股95美元收购 B 公司时， B 公司的股价通常会接近但略低于收购价。套利者此时买入 B 公司的股票，待收购完成后以收购价卖出，就能赚取差价。微软收购动视暴雪的关键节点，2022年1月，微软宣布以每股95美元现金收购动视暴雪。消息公布当天，动视暴雪股价暴涨 25.88%， 盘中最高涨幅达 37%。这是因为市场预期到收购完成后，股东将获得更高的回报。2023年10月，交易最终完成，动视暴雪股价稳定在收购价附近。这表明市场对该收购事件的预期已经基本实现。如果在收购消息公布前或监管审批阶段低价买入动视暴雪股票，比如在2022年股价长期低迷时买入，最终在收购完成后以95美元卖出，就能锁定利润。例如22年1月18日，动视暴雪收盘价为 65.39美元，若此时买入，最终套利空间达 45%， 这时候就是95美元对比 65.39。套利中的风险与操作难点，监管审批的不确定性。微软收购案曾因反垄断审查受阻，比如英国 CMA 反对，这导致动视暴雪股价短期下跌至73美元。对于套利者来说，需要密切评估监管通过的概率，并通过分散投资等方式来降低风险。操作建议是关注各国监管动态，如欧盟、美国 FTC 的审批进展。若审批受阻，股价可能下跌，此时可以考虑止损或通过做空微软股票等方式对冲风险。时间成本与资金占用，微软收购动视暴雪的并购流程耗时近2年，从2022年1月到2023年10月，资金长期被占用，这可能会影响最终的收益率。优化策略是选择短期确定性高的并购案，比如已通过反垄断审查的案例，也可以结合
合杠杆工具，如期权来放大收益，但要严格控制仓位，避免因杠杆使用不当带来更大损失。收购失败风险，若并购最终失败，比如监管最终否决，股价可能会暴跌。例如在2022年 CMA 反对期间，动视暴雪股价下跌约 9%， 这就提醒套利者在进行投资时，要充分考虑到收购失败的可能性，并做好相应的风险应对措施。微软收购案的实际套利收益消息公布前潜伏，假设在2021年，也就是微软首次透露收购意向时，以$50买入动视暴雪，最终以$95卖出，收益率高达 90%。这种提前布局的方式能够获得较高的收益，但需要对市场动态有敏锐的洞察力。审批阶段波段操作，在监管反复期，股价往往会出现波动，如在$70到$80区间波动。此时可以通过低吸高抛的方式，多次进行套利操作，从而获取收益。套利操作的3个关键步骤：筛选标的，选择并购概率高、溢价空间大的公司，就像微软收购动视暴雪这样的案例。在筛选时，要综合考虑公司的行业地位、财务状况、收购方的实力等因素，评估风险，仔细分析监管审批风险、资金占用时间成本以及收购失败风险等，通过分散投资等方式，将风险控制在可承受范围内。同时，要密切关注市场动态，及时调整投资策略。动态跟踪，根据并购审批进展及时调整仓位，在合适的时机止盈止损。那现金流为王是什么？自由现金流等于经营赚的钱减去必要投资，越高越好。负债率等于总负债除以总资产小于等于 50%， 且越低越安全。用股票软件筛选连续5年自由现金流零的公司，避雷避开货币资金短期借款的公司，因为可能还不起债，远离需要不断烧钱的企业。看财报中的经营活动现金流，选择每年经营活动现金流持续为正的公司，这表明公司的主营业务能够实实在在的赚钱。计算自由现金流，自由现金流等于经营现金流减必要的设备投资，自由现金流越高越好。避开高负债公司，关注资产负债率，资产负债率等于总负债除以总资产小于等于 50%。 资产负债率过高，意味着公司的债务负担较重，可能面临财务风险。确保公司账上的现金能够覆盖短期债务，即货币资金大于短期借款。巴菲特投资的 Commonwealth Trust 银行盈利稳定，每年每股能赚$10，并且由于银行业的特性，不需要大量的设备投资，所以现金流充沛。管理层是否靠谱？看这3个信号言行一致，查看公司年报中管理层做出的承诺，比如未来专注主业等，看是否能够兑现。例如，巴菲特提到 Commonwealth 的管理层友好且务实，愿意与股东沟通，并且在实际经营中也践行了对公司发展的规划。长期任职和持有股份，董事长或 CEO 在同一公司任职大于等于5年，说明管理层对公司的业务非常熟悉，能够保持公司发展战略的连贯性。同时，管理层自己持有公司股票，这样他们的利益就与股东的利益保持一致，会更加努力地经营公司，不乱花钱。关注公司是否盲目进行收购其他公司的行为，特别是跨界并购，这往往存在较大风险。另外，看公司是否会合理使用多余现金，比如用于回购股票或分红给股东，而不是随意用于盖楼、发放高额高管奖金等不合理支出。运用低市盈率、低负债、现金流稳定的筛选标准，股市场中找出5家公司，将它们纳入自选股进行持续观察。这一过程需要借助股票交易软件或金融数据平台。由于并购套利相对来说成功案例较多，风险相较低，比较适合投资小白。在实际操作中，密切关注市场上发布的并购消息，对潜在的套利标的进行详细分析。例如，研究收购方的实力和收购动机，评估被收购方的资产质量和业务前景，判断并购成功的可能性以及潜在的溢价空间。同时，严格按照单笔投资金额不超过总资金 5% 的原则进行分散投资，避免因单一投资的失败而对整体资产造成重大损失。在投资过程中，要保持学习的心态，不断总结经验教训，逐步提升自己的投资能力。通过以上对巴菲特投资理念、术语、案例的全面剖析，以及结合微软收购动视暴雪案例给出的实操指南，希望投资者，尤其是投资小白，能够理解价值投资和套利策略的核心要点，并将其运用到投资实践中。
投资是一场长期的修行，需要不断积累知识和经验，保持理性和耐心，才能在市场中取得理想的收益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都能财富自由。